邻居好像重生了，他利用空间疯狂囤货。我躲在暗处偷偷观察，并将信息上报给国家。从刚租赁的房子里走出来时，我恰好撞到了回家的叶青青。她上楼时眼神四处张望，手里提着一个黑色的购物袋，充满了警惕。职业习惯下，我的目光狐疑地落在她的身上。见我若有所思地顿住脚步，叶青青立刻慌慌张张地躲进了601。铁门轰然关上，不多久，一对母子追到这层楼，拼命狂敲门。叶青青，你个赔钱货，白眼狼，谁准你自己背着家里偷偷卖房的？我告诉你，这房子你必须过户给你弟，否则你休想喊我妈。女人嘴里骂了好几句脏话，累得气喘吁吁。一旁的年轻男子气得踹了几脚门，跟着大骂：叶青青，你敢偷偷背着我卖房，我告诉你，你挣的每一分钱都是老子的。等到这对母子骂骂咧咧走后，601的门才缓缓被推开。脸色苍白的叶青青死死盯着那对母子消失的方向，喃喃自语道：上辈子你们不仅霸占了我的房子，还冷血地把我赶出去，害我冻死在末世中。既然重生了，我怎么可能还会这么蠢？这伥鬼夹人不要也罢。瘦小的女孩身上爆发出惊人的恨意，而始终站在视角盲区的我，则将这番场面看得一清二楚。上辈子末世，这话听着有点意思。我租赁的房子是602，刚好是在叶青青的隔壁。在检查完602没有安装监控、窃听等设备后，我才不紧不慢地坐在床上，给我的同事打去了电话。李想，帮我调个人的资料出来，尤其是病历，查查他有没有过往精神病史。那边特勤科的队友动作飞速，不过10分钟就把叶青青的详细档案发了过来。根据资料显示，叶青青今年26岁，在一家发展前景不错的新闻传媒公司就职。小姑娘拼死拼活攒钱，在 A 市城郊的小区买了间单身公寓。但3天前，叶青青不但主动辞了好工作，还把这套刚装修好的房子抵押给银行，向银行贷款了100万。这一刻，特勤科5年的优秀业绩告诉我，这个女孩有问题。难道她真的重生了？现在正是国泰民安的好时候，真的会有末世吗？忙活到下午2点，我才把这间50平米的出租屋收拾完。等我拖着沉沉的2个黑色垃圾袋下楼时，恰好遇到了对门的叶青青。见到我这个陌生面孔后，警惕地上下扫了2眼。我和善地扬起唇角打起招呼：你好，我是602新搬来的小将，以后多多关照。叶青青没搭理我，自顾自地下了楼。我提着沉甸甸的垃圾袋，佯装随意地跟在叶青青身后，始终保持5步的距离。借着几级台阶的优势，我凭借着极好的视力看清了她手机上的内容。叶青青在刷某论坛关于末世幻想的帖子。下楼后，她从停车场开了辆越野离开了小区，车速很稳，对路况也很熟悉。可是档案上记录叶青青从来没学过驾照，难道连车都是临时租来的？我在向交通部门举报她无证驾驶和跟上她继续观察之间犹豫了几秒，最后我还是选择拦下了路边的出租车。叔，跟紧前面那辆越野车。司机大叔操着本地口音，不情不愿地慢吞吞开着车。为啥他开恁快？俺是守法守规的好市民啊！我只好掏出证